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涛子，把一首 MC 另类林中鸟送到大家的身边，希望大家喜欢。同为一只林中鸟，留着学我自己跑。这片山谁来得早？他妈另类谁能喊到老？背到高空的给谁看？家中还有一人盼，不能被这么柔情烂，我怎能只飞到一半？林中鸟该怎么飞？这场梦该怎么追？如果有天不再归，能否剩下的一座碑？用尽我所有年少，三滴泪他妈换来傲，府中苦有谁知道？名和利我的全都要。我的心在功名外，奈何功名的依然在。世人磨练我本性，让天地来把我记。从年少到年迈，多少人想看我败，站在了林中望月空，再难我也不想哭。其中刻着七个字，一生只飞这一次，就算断了天下事，也不能断了这双翅。还没有出人头地，还在不断的努力，谁知人心的背后意，也要隐瞒了这出戏。有的人用了几天达到了梦想的彼岸，有的人用了几年还是原地在打转。捧尽信直到今天，还有一人陪我伴。不管那语音有多累，插上翅膀继续飞。飞得与天一般高，看着那名利随风飘，心中的声音在呐喊，它让我历尽万险。飞过这一片片林，也没有见到彩云，功名在这林中选址，临朝一种傲骨力。走的都是这条路，都经历相同一幕，奈何年少的太自负，眼前却是层层雾。翻得过这么一座山，却翻不过我心酸。这条路是这么弯，是否能够走云端？把这首麦送到你们的身边，请大家关注我的 ID 号1553237，感谢大家，谢谢有你们的支持。